今天呢，我们就想跟大家聊一聊中医里面的一些病理产物，比如说痰、饮、水、湿啊，以及它们是怎么导致咳嗽和哮喘的。包括我们会讲一讲小青龙汤啊、射干麻黄汤、五苓散这些经典的方剂在临床上到底是怎么用的。是啊，这些内容其实在中医临床里面非常重要。对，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首先就是中医是怎么对痰、饮、水、湿这些病理产物进行分类的，然后每一类它又有哪些具体的表现。在中医的理论里面呢，痰其实就相当于我们腺体的分泌物包括呼吸道的、消化道的。那比如像食管癌的患者经常吐出来大量白色的粘痰啊，这都属于痰的范畴。湿和饮的话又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呢？湿的话其实更像是炎症导致的细胞内的水肿，比如说你有消化道的炎症，那黏膜细胞就会肿胀变性，然后病人会出现一些食欲不振、舌苔厚腻这种表现。而饮呢，就是我们空腔器官里面的液体潴留，像胸腔积液、腹腔积液就属于饮。水的话呢，就是细胞外的水肿，比如肾源性的水肿、心源性的水肿，这就叫水。那我们下面就重点讲一讲痰饮咳喘这一块。那在中医看来，咳嗽如果是因为痰饮水湿引起的，它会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其实在中医里面认为，痰饮水湿停留在体内是会引发咳嗽的。这种咳嗽呢，我们就专门叫做饮咳。然后它的治疗呢，常常会用到小青龙汤、射干麻黄汤、五苓散这些方剂。那小青龙汤证呢，在《伤寒论》里面它是怎么描述的？然后它的组成和用法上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吗？《伤寒论》里面是这样说的：伤寒表不解，心下有水气，干呕发热而咳，或渴，或痢，或噎，或小便不利，少腹满，或喘者，小青龙汤主之。它的药物组成呢，就是麻黄、芍药、细辛、干姜、炙甘草、桂枝各3两，五味子半升，半夏半升。然后这8味药呢，以水1斗，先煮麻黄减2升，去上末，纳诸药，煮取3升，去子，温服1升。那它这个加减法呢，在临床上有什么指导意义吗？比如说病人渴，就去半夏加瓜维根3两；如果微痢呢，就去麻黄加摇花、如意鸡子熬令赤色；如果噎者，去麻黄加附子1枚炮；如果小便不利、少腹满者，去麻黄资凉；如果喘，去麻黄加杏仁半升，去皮煎。这些变化都是根据病人的主症来的，体现了中医的这种辨证论治。小青龙汤在临床上主要是用于哪些呼吸系统的疾病呢？其实我们在临床上用小青龙汤，主要就是慢性的呼吸道疾病，在有外感的时候，心感引动了浮饮，出现了这种咳嗽啊、喘息啊，然后痰是清晰泡沫状的，这一类我们就用小青龙汤。听起来就跟那种老慢支啊或者肺气肿的急性发作很像。没错没错，就比如说是老慢支或者是肺气肿的患者，他本身就有宿痰浮饮，然后又感冒了，导致他咳嗽突然加重，痰量增多，而且是这种白色的泡沫痰，那我们就用小青龙汤。如果说它合并了细菌感染，出现了这种黄痰，我们就用小青龙加石膏汤。明白了。那小青龙汤这个方子里，它的药物的配伍有什么深意吗？这个方其实它是由麻黄汤去了杏仁，然后加上了半夏、干姜、细辛、五字尾、芍药来组成的。那麻黄汤本来就是一个发汗解表的基础方，然后这里把杏仁换成了半夏，就是为了加强它化饮止咳的作用。那干姜、细辛、五罪这3个药配在一起有什么特别的作用吗？这3个药是温化水饮的一个经典组合，而且五味子还可以收敛肺气，跟前面的麻黄、半夏一散一收，就可以让肺的宣降功能恢复正常。对，那这个方整体就是外散表寒，内化水饮，然后又可以恢复肺的宣降。然后小青龙加石膏汤呢，在《伤寒论》里面是怎么说的？它的药物组成和煎煮方法有什么特别的吗？《伤寒论》里面说，肺胀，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者，心下有水，小青龙加石膏汤主之。千金说郑志同，外更加胁下痛，引缺盆。然后它的组成就是麻黄、芍药、桂枝、细辛、甘草、干姜各3两，五味子、半夏各半升，石膏2两，9味药以水1斗，先煮麻黄，去上末，内诸药，煮取3升，强人服1升，羸者减之，日3服，小儿服4盒。
小青龙加石膏汤和小青龙汤相比，在功效上和主治上最突出的区别是什么？其实小青龙加石膏汤就是在小青龙汤的基础上加上了石膏，然后它就专门治疗小青龙汤症兼有烦躁的。这个烦躁是因为体内有郁热，正邪交争比较剧烈，石膏在这里就是清郁热的，所以它特别适合慢性肺部疾病急性发作的时候，既有寒饮又有郁热的这种情况。了解了。那这个小青龙汤里面的干姜、细辛、半夏在作用上有什么共性吗？这3个药其实都是温化水饮的，对，而且在小柴胡汤的加减法里面，口渴的时候要去半夏，因为半夏是温燥的，它会伤津液，然后干姜和半夏都有抑制腺体分泌的作用，就会减少痰量。这么说的话，那细辛在这个方子里除了温肺化饮之外，还有其他作用吗？细辛它是可以抗炎、抗过敏的，它能够抑制免疫反应，降低气道的高反应性。就有些人一吹风就咳嗽，这种情况用细辛就特别合适。然后甘草也有类似的作用。如果说服用小青龙汤之后，咳嗽明显减轻了，但是又出现了新的变化，比如说出汗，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像这种情况，一般我们就会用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这个方其实就是苓桂竹甘汤去了白术，然后加了五味子，它有平冲降逆止咳的作用，主要是针对气逆上冲的这种咳嗽。这个咳嗽是不是就是那种遇冷风就加重，而且感觉气从胸口往上冲的那种？对，就是这样的咳嗽。它是因为气道的反应性高，然后气逆上冲，五味子可以收敛肺气，降低气道的高反应性，同时也有抗炎、抗过敏的作用。在中医古籍里面，像《金匮要略》还有《神农本草经》里面，对于肺气肿，也就是中医说的肺胀是怎么治疗的？金匮要略里面是有虚劳里急、诸不足、黄芪建中汤主之，然后又说疗肺虚损不足，补气加半夏3两。就是说肺气不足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沉气难呼、心气难吸，导致胸部胀满，就形成了筒状胸，也就是肺胀。那这里面用到的半夏，在《神农本草经》里面是怎么说它的功效的？《神农本草经》里面说，半夏主伤寒、寒热、心下坚、下气、咽喉肿痛、头眩、胸胀、咳逆、肠鸣，所以说它是可以治疗肺胀的。那我们在临床上遇到肺气肿的病人，因为他有筒状胸，然后呼气困难，我们在补气的时候会用黄芪、人参，那下气的时候就会用半夏。比如说小青龙汤里面就是用半夏来代替杏仁，起到一个降气的作用。如果说肺气不足的人又感受了外邪，这个时候用方又该怎么变化呢？这个时候就要考虑这个人的体质了，像老人、小孩、妇女，或者是月经过多的、体质比较虚的人，我们一般会用续命汤，就是麻黄、桂枝、当归、人参、石膏、干姜、甘草、川芎、杏仁。那如果这个人是肺心病，我们还可以再加半夏。那《伤寒论》里面茯苓、桂枝、五味甘草汤症具体是怎么描述的？然后它的药物组成和煎服方法又是怎样的？《伤寒论》里面是这样说的：青龙汤下矣，多唾口燥，寸脉沉，齿脉微，手足厥逆，气从小腹上冲胸咽，手足闭，其面息热如醉状，阴腹下流阴谷，小便难，食腹冒者，与茯苓桂枝五味子甘草汤治其气冲。茯苓4两，桂枝去皮4两，甘草治3两，五味子半升。上4味，以水8升，煮取3升，去子，分温3服。这个灵甘五味姜辛汤症，它跟前面那个方症在症状上和用药上最关键的区别在哪里？这个汤症呢，是在前面气冲已经平了之后，反而出现了咳嗽、胸满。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用灵甘五味姜辛汤，就是茯苓4两，甘草、细辛各3两，五味子半升。也是以水8升，煮取3升，去子，温服半升，日3服。它是把桂枝去掉了，然后加上了干姜和细辛，专门温肺化饮，止咳平喘。如果说服了灵甘五味姜辛汤之后，咳嗽好了，但是又出现了口渴、气上冲，甚至呕吐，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这种情况啊，一般我们会在灵甘五味姜辛汤的基础上，把桂枝去掉，然后加上半夏
来温化水饮，降逆止呕。那如果病人还有大便干的问题，这个方子还能继续用吗？如果大便干的话，我们就会再加上杏仁和大黄，就是灵甘无味加姜辛半杏大黄汤，这样既能温化水饮，又能利气通便。了解了。那如果说小青龙汤用了之后，咳嗽还没有好彻底，还剩个1-2成，同时还在自汗，这种情况该怎么处理呢？这个时候一般就用苓桂味甘汤来平冲降逆止咳。这个咳嗽呢，其实很多都是因为气道的反应性还比较高。对，我还有一个疑问啊，就是如果咳嗽还没好，然后痰又比较多，这个时候怎么来调整用药呢？要是痰多的话，我们就会加上干姜、细辛、半夏来温化寒饮。如果这个人还有喘，我们会加上杏仁来止咳平喘。要是这个人还有大便不通，我们会加上大黄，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嘛，这样就可以通过通腑来泻肺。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说茯苓桂枝无味甘草汤证在用了这个主方之后还没有完全好，后续该怎么根据具体的症状来进行变治呢？如果说服了这个药之后，大部分症状都好了，但是还没有完全好，那我们就要再仔细的问一下病人有没有痰涎。如果有痰涎，一般是病位在少阴，就是肾虚不能摄纳，这种我们一般用金水六君煎来治疗。那如果说不光是有肾虚，还明显的有阳虚的表现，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要是有少阴阳虚的话，我们一般会在原来的基础上加上干姜、细辛、五味子，然后和真武汤来加减，这样可以温肾阳、散水饮。那如果说这个人已经用过了前面的温肺化饮的药，阳虚已经没有那么明显了，那我们也可以直接用金水六君煎来滋阴补肾，巩固疗效。好的，那我们来总结一下，就是说这几个方证之间在临床应用的时候该怎么来选择？如果说是外寒引动了体内的浮饮，出现了咳喘、痰白清晰这种，我们一般是首选小青龙汤。那如果说表寒已经没有了，但是这个水饮还停留在体内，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用茯苓桂枝无味甘草汤。那如果说用了苓桂味甘汤之后效果还是不明显，这个时候该怎么来分辨，怎么来选方呢？要是服了苓桂味甘汤还是没什么效果，然后呢又见到了肾阳虚、寒在少阴的这种症状，我们就会用真武汤来温阳利水。那如果说这个人咳嗽，而且他的痰是有咸味的，这是肾虚水泛为痰，我们一般就会用金水六君煎，先温阳，然后再用这个方来补肾。然后我们再来看看射干麻黄汤证，它在《伤寒论》里面是怎么描述的，然后它的药物组成和煎服方法有什么特别的吗？《伤寒论》里面是这样描述的：咳而上气，喉中水积生，射干麻黄汤主之。这里的喉中水积生其实就是指的哮喘、喉间痰鸣。它的组成是射干13枚，一法3两，麻黄4两，生姜4两，细辛、紫菀、款冬花各3两，五味子半升，大枣7枚，半夏、大赭洗8枚，一法半升。上9味，以水1斗2升，先煮麻黄2沸，去上末，纳诸药，煮取3升，分温3服。这个射干麻黄汤证，它跟我们前面讲的小青龙汤证在主症上面最突出的区别是什么？小青龙汤证它多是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是肺气肿，然后有外寒内隐的表现。而射干麻黄汤证它主要是哮喘，也就是中医说的哮症，它的主要表现就是喉间痰鸣如水积生，然后是一个吸气性的呼吸困难，严重的时候会出现3凹征，就是锁骨上窝会凹陷。那射干麻黄汤这个方子里，射干和麻黄的配伍有什么讲究吗？射干是可以利咽，然后扩张支气管的。麻黄是有拟交感神经递质的作用，也可以直接的松弛支气管平滑肌，所以这2个药是起到一个核心的缓解支气管痉挛的作用。对，所以在很多治疗哮喘的方子里都会用到。那为什么这个方子里用的是生姜而不是干姜呢？因为干姜它是偏于抑制腺体分泌的，那如果说我们用干姜去强烈的抑制了腺体的分泌，就会导致这个痰变得很黏，然后就更难咳出来，反而会加重哮喘。所以这里用生姜就是为了温肺化饮，并且让这个痰比较容易咳出来。生姜和干姜在药性和功效上面最本质的区别是什么？生姜的话，它的腥味比较重，但是它的温性没有那么强，所以它是偏于解表的。
而干姜是温性比较重，然后它是善于温中，并且它抑制腺体分泌的作用要比生姜强很多。所以说，在治疗哮喘的时候，用生姜而不用干姜是有特殊考虑的。没错没错，就是因为哮喘它是一个特别怕这个痰粘在气道里面不容易出来，所以用生姜配合半夏，既可以温肺化痰，又不至于让这个痰变得太黏，然后再配上紫菀、款冬花，一温一润，对，这样的话就可以让这个痰比较容易咳出来，同时又可以缓解哮喘的发作。明白了，那我们再来深入探讨一下这个射干麻黄汤里面这些药物在免疫抑制和抗过敏方面到底有什么作用？就这个方里面的细辛、五味子是有免疫抑制作用的，对，可以抑制这个异常的免疫反应。然后大枣和麻黄也有一定的免疫抑制的活性。所以说这些药配合在一起，就可以针对哮喘的这个免疫紊乱的本质发挥作用。对，没错。而且射干和麻黄是可以直接的扩张支气管，然后麻黄还可以兴奋肾上腺素能的神经，并且用生姜和半夏是为了温肺化饮，而不是用干姜，就是为了防止把这个痰变得更黏。然后紫菀和款冬花一温一润，也是为了适应哮喘的这个特殊性。那射干麻黄汤里面为什么不用桂枝？这个桂枝和哮喘的治疗有什么冲突吗？桂枝的话，它的这个药理作用是跟浪荡碱很像的，是可以对抗副交感神经的。那理论上来说，它是可以用来平喘的，但是它会让人口干，然后会让这个痰变得很黏，反而会加重哮喘，或者说会让哮喘持续发作，所以一般是不用的。如果哮喘的病人出现了化热的情况，那这个时候在射干麻黄汤的基础上，要怎么来加减用药呢？如果说病人出现了肝脏的疏泄不好，然后舌边是红的，脉是弦的，这个时候就很容易化热，而且很容易合并细菌感染，导致这个痰变得很黏，那这个时候就变成了热哮。我们一般会用射干麻黄汤去掉生姜，然后加上白果、桑白皮、黄芩，这就是定喘汤了。所以说这个热哮的治疗就是要特别注意这个痰液的情况和这个免疫的调节。对，因为桑白皮是可以清化热痰，然后又可以平喘的。黄芩是可以清少阳，同时它也有免疫调节的作用。白果也是可以化痰平喘的。那如果说有热的话，生姜就不能用了。五味子的话，它会让这个黏痰更难咳出来，所以一般也不用。然后这个细辛和黄芩是一个很经典的调节免疫的药，对，它可以抑制这个过度的免疫反应。如果说哮喘的病人出现了严重的细菌感染，这个时候中医和西医怎么配合起来治疗？当哮喘出现了严重的细菌感染的时候，我们一方面会用抗生素来快速的控制感染，对，另外一方面会用中药，比如说在射干麻黄汤的基础上加上一些清肺化痰的药来帮助抗炎。那这个时候中药和西药一起用的话，效果会更好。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如果说哮喘的病人他的喘憋特别厉害，或者说他有大便不通，这个时候在用药上面会有什么特别的选择吗？要是喘憋的特别厉害的话，我们会加全邪和蜈蚣，这两味药是可以非常有效的解痉平喘，然后也有抗过敏的作用。但是要警惕，有的人会对虫类药过敏。那如果说病人还有大便不通的话，我们会加一些止咳、厚朴或者是瓜蒌。那这个止咳本身也有抗过敏的作用，所以在金防败毒散里面，它就是用来治疗这个风疹，然后又有便秘的。好的，然后我们再来说说哮喘这个病，在中医看来，它的寒热虚实在治疗上面怎么来通过调节肝肾来调整这个阴阳的平衡呢？其实哮喘它在临床上是有偏肝、偏肾、偏寒、偏热的不同。那肝肾呢，其实就代表了寒热的两个极端。对，比如说偏热的，然后感染又很重的，我们可能在用中药的同时会配合一些抗生素。那如果说是偏寒的，然后又偏肾虚的，我们可能就会配合一些激素。那这个激素呢，既可以是中药的补肾药，也可以是直接用的西药的激素。这个补肾的中药在哮喘的治疗当中是怎么起效的呢？补肾的中药呢，有补肾气和补肾精的不同。那补肾精的，比如说五子衍宗丸，它是作用在性激素的。那补肾气的，比如说金匮肾气丸，它是可以提高体内的皮质激素的水平。
所以在哮喘的缓解期，或者说急性发作但是感染又不重的时候，我们会用6味地黄丸，或者是金匮肾气丸，或者是7味都气丸，就这些来提高激素水平，然后可以很快的缓解支气管的痉挛，减轻哮喘的症状。也就是说，在哮喘的缓解期，或者说感染已经控制住了之后，用中药来补肾是可以巩固疗效，减少复发的。对，就是在感染控制了之后，我们要重视补肾。那像地黄、山茱萸、山药这些补肾的中药，或者说6味地黄丸、金匮肾气丸、7味都气丸这些中成药，都是可以提高皮质激素的水平的。所以我们可以根据病人的情况来选择，然后来巩固疗效，减少复发。这个中医和西医在治疗哮喘的时候，用激素这个事情上到底有什么本质的区别？西医的话，它是直接补充外源性激素，但是这样的话会反馈性的抑制人体自身激素的分泌。而中药的话，它是通过刺激我们的机体来让它自己分泌更多的激素，所以它是一个内源性的调节。这么说的话，用中药来调是不是就会更温和，然后副作用也更小？对，是这样的。所以只要病人的炎症不重了，然后他的表症也缓解了，我们就可以用中药来滋补。那常用的就是地黄，地黄的话可以用到30克，甚至用到300克。如果没有地黄的话，也可以用枸杞慈来代替。然后我们再来讲一下哮喘缓解期的中医治疗。在缓解期的时候，中医是怎么通过补肺、补肾、补脾来减少哮喘的发作的？哮喘缓解期的时候，我们会根据它的具体的情况来补肺，或者是补肾，或者是补脾。补肺的话，其实就是补太阴，常用的就是玉屏风散，可以提高免疫力，减少感冒，然后减少哮喘的诱发。那补肾呢，其实就是补少阴，我们会用6味地黄丸，可以提高激素水平，然后也可以减少哮喘的发作。所以在临床上面，玉屏风散和6味地黄丸经常会配合在一起用，是吧？没错没错，这样的话就可以一方面提高免疫力，一方面提高激素水平。对，就可以明显的减少哮喘的发作次数。那在哮喘的急性发作期，中医也会用到补肾的药吗？其实我们在哮喘的急性发作期，解表的药用了2-3副之后，就可以在方子里加上地黄、山茱萸、山药这些补肾的药。这样的话可以帮助哮喘更快的缓解，但是前提是感染不是很严重。如果说有严重的细菌感染，还是要先控制感染。还有个问题啊，为什么在补肾的同时，麻黄的用量可以加大，然后副作用也会减少？因为加上补肾药之后，麻黄的副作用就会减轻很多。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麻黄用到20克、30克，就可以迅速的扩张支气管，而且也不容易出现心悸这样的一些不良反应。那我们接下来要讲的就是支气管哮喘的发病机理，以及这个寒哮和热哮在病机上面有什么区别，然后在用药上面有什么区别？哮喘其实它的根本的发病机制就是感染，然后引起了免疫反应。免疫反应之后呢，就会释放很多的这种炎症介质，然后就会导致支气管的痉挛，就会出现哮喘的发作。那这个感染的话，其实一开始的时候多半是病毒感染，但是如果说合并了细菌感染之后，就会化热，就会变成热哮。那就是说，热哮一般都是在这个基础上，病情又有了变化。对，没错，就是因为少阳之上，火气滞之，就是与肝脏的功能失调是有关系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用一些，比如桑白皮、黄芩这些清泻理热的药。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射干麻黄汤变成定喘汤。那如果说它没有化热，只是一个单纯的病毒感染，那我们还是会用射干麻黄汤。射干麻黄汤这个方子，它里面的药物是怎么来针对哮喘的这个支气管痉挛和这个痰液的问题的？其实这个方里面主要是有3类药，一类就是直接可以扩张支气管的，像射干、麻黄是核心的药物。那如果说效果还不够的话，我们还可以加全蝎、蜈蚣来增强疗效。那如果说这个人还有大便不通、肚子胀，我们还可以加一些止咳、厚朴这些理气的药，也可以帮助解痉。如果是热消的话，我们还会加一些白果。那对于这个痰液比较多的这个方里面又有哪些针对性的药物呢？针对痰液的话，这个方里面用了生姜、半夏、紫菀、款冬花来温化寒痰。
那如果说是热消的话，我们就会用桑白皮、黄芩来清热化痰，同时也有抗感染的作用。那如果说感染特别重的话，我们可能还要配合西医的抗生素来治疗。明白了。那在调节免疫这一块，这个方里面哪些药是起到关键作用的呢？调节免疫的话，像细辛、五味子、黄芩、甘草、大枣都是可以调节免疫的。然后我们也可以通过补肾气来调节免疫，像金匮肾气丸、六味地黄丸、七味督气丸，这些它的核心的药物就是地黄、山药、山茱萸，是可以提高激素水平，然后来调节免疫的。所以说在哮喘的缓解期，我们通过中药来调补肝肾，其实就是在调节免疫，对，从根本上来减少哮喘的发作。对，就是这样。然后哮喘的这个遗传因素我们没有办法改变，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药物来提高交感神经的活性。那这个时候我们会用麻黄，然后配合射干、白果、全蝎、蜈蚣、止咳、厚朴来帮助解痉，来帮助缓解哮喘的症状。那支气管哮喘的这个整个的发病的过程当中，有哪几个关键的环节是我们治疗的时候必须要抓住的？它的发病的关键环节就是感染、免疫和痉挛。就是感染了之后会产生炎症，然后会产生痰液，那免疫反应是贯穿始终的，最后导致了支气管的痉挛，就会出现气紧、咳嗽这些症状。所以我们治疗的话，也是要围绕着解痉、化痰、抗炎这3个方面来进行。所以说这个提高激素水平其实就是调节免疫和抗炎。对，没错没错。那在缓解期的时候，我们还会用玉屏风散来补肺气，提高免疫力，然后用肾气丸来补肾，提高激素水平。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减少它的发作。然后我们要讲的下一个方证呢，就是厚朴麻黄汤证。那这个方证在《伤寒论》里面是怎么描述的？然后它的药物组成和煎服法有什么特别的吗？《伤寒论》里面说，咳而脉浮者，厚朴麻黄汤主之。它的药物组成是厚朴5两，麻黄4两，石膏如鸡子大，杏仁半升，半夏半升，干姜2两，细辛2两，小麦1升，五味子半升。上9味，以水1斗2升，先煮小麦熟，去籽，纳诸药煮取3升，温服1升，日3服。那这个厚朴麻黄汤证和小青龙汤证在症状上面，或者说在病机上面，最主要的区别是什么？其实这个厚朴麻黄汤证它也是外有表邪，内有痰饮，但是它跟小青龙汤证的区别就在于它这个化热的倾向会更明显一些，所以它会用石膏来清郁热，然后它这个里饮也更容易影响到脾胃的消化功能，所以它会用厚朴来理气消胀，防止麻黄过于的抑制胃肠蠕动。这个厚朴麻黄汤和射干麻黄汤还有泽七汤在临床应用上怎么来区别呢？其实这3个方都是治疗咳嗽气喘的，但是呢，厚朴麻黄汤它的这个脉象是偏浮的，然后它主要是外邪里饮，郁而化热，它的这个重点是在于咳嗽。射干麻黄汤呢，它也是外邪里饮，但是它更偏重于喉中痰鸣，就是哮喘。然后泽七汤的话，它是脉沉，它是属于正气已经虚了，然后水饮内停，所以它的治疗呢是攻补兼施。明白了。那我们下面要讲的呢，就是五苓散证。那五苓散证在《伤寒论》里面是怎么描述的？然后它的药物组成和煎服法有什么特别的吗？《伤寒论》里面是这样说的：太阳病，发汗后，大汗出，胃重干，烦躁不得眠，欲得饮水，少少与饮之，令胃气和则愈。若脉浮，小便不利，微热，消渴者，五苓散主之。它的组成是猪苓去皮18株，泽泻1两6株，白术18株，茯苓18株，桂枝去皮半两。这个五苓散证它的这个病机或者说临床表现有什么特别容易辨认的地方吗？其实五苓散证它最主要的就是膀胱的气化不利，然后水液内停，所以它的主症呢就是小便不利，然后口渴、发热、脉浮，或者说有的病人会出现咳嗽的时候遗尿，这个我们在临床成年女性是最常见的。
这个五苓散在临床上面除了可以治疗这个咳嗽、遗尿之外，还经常用来治疗哪些消化系统的或者说泌尿系统的疾病呢？比如说小孩得了支原体肺炎，剧烈咳嗽的时候会呕吐，甚至喝水都吐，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用五苓散。然后包括一些女性的生殖系统的感染，表现为带下清晰量多、腰部冷痛，我们也会用五苓散，或者是五苓散和肾蔗糖。也就是说，五苓散症的这个治疗重点还是在于温阳化气、利水饮，因为它本身是一个心阳不足，然后水饮内停，所以它的治疗原则就是温药合之，然后通过振奋心阳来化气行水。那这个方里面，桂枝和白术是可以调节括约肌的功能的，然后猪苓、泽泻、茯苓是可以利小便的。然后我们要讲的就是五苓散症和小青龙汤症在临床应用上的鉴别要点，就是这两个方症在主症上面或者说在病机上面最主要的区别是什么？小青龙汤症呢，它是外有寒邪，然后内有浮饮，所以它的主症是咳嗽、气喘、痰白清晰，然后同时会有一些明显的表寒的症状，比如说怕冷、发热、头身疼痛。而五苓散症呢，它主要是水饮内停，然后膀胱气化不利，所以它的主症是咳嗽、吐涎沫或者是遗尿，然后同时会有一些低热，或者说手足心汗出，或者说口渴、小便不利。所以说，如果一个病人他是外寒里饮，但是表寒又不是很明显，然后又有一些膀胱气化不利的表现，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更适合用五苓散？是的，是的。然后如果说小青龙汤症吃了药之后，表症已经解了，但是咳嗽还没有好，或者说还有一些水气停留在体内，我们也会用五苓散来善后。五苓散在临床应用的时候，经常会有一些加减，是吧？比如说咳嗽比较厉害，然后咽痒、气道反应性比较高的，我们会把白术换成五味子来收敛肺气。那如果说痰比较多的，我们会加干姜、细辛、半夏来温化寒痰。如果说这个人还有喘，我们会加杏仁来降气平喘。那如果说这个人还有大便不通的，我们会加大黄来通腑泄热。我想问一下啊，就是说小孩玩水之后咳嗽，这个在中医的病因病机上面是怎么来认识的？这种情况啊，一般就是小孩玩水的时候感受了寒邪，然后水湿也会侵犯到体内，所以它的病因就是寒邪和水饮。然后它的病机呢，就是水饮停聚，然后上泛于肺，肺湿宣降。那这种情况呢，一般我们就会用五苓散，或者是我们吴门验方的饮咳汤来温阳化饮，然后止咳。那小青龙汤症和五苓散症在临床鉴别上最关键的区别点有哪些？小青龙汤症它是表寒里饮，所以它一定会有明显的表症，比如说恶寒发热，然后头身疼痛。而五苓散症呢，它主要是水饮内停，然后膀胱气化不利，所以它的重点是咳嗽、遗尿或者是吐涎沫，然后可能会有一些低热，或者说口渴、小便不利。下面我们来讲一下，就是中医里面病因、病机、症这三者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其实病因就是导致疾病发生的原因，比如说寒邪、水饮，它就是一个病因。那这个病因呢，作用于人体之后，就会产生一系列的变化的机制，这就是病机。然后这个病机呢，会反映出来一组相关的症状，这就是症。也就是说，通过辨这个症，我们就可以把握疾病的本质，然后来确定治疗的方法。对，就是这样。比如说我们刚才讲的那个小孩，他是一个痰饮的体质，然后他又玩水，感受了寒邪，内外和谐，导致了水饮停聚。那我们治疗的时候就要以温阳化饮为主，我们就会用五苓散。那这个就是透过现象看本质，然后针对病机来治疗。所以说，我们今天围绕着痰饮水湿，把咳嗽、哮喘这一类疾病的病因病机、辩证要点，包括一些常用的经方，给大家梳理了一遍，希望大家能够在临床当中灵活的运用。好的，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全部内容啦，然后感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